林志颖在七月底发生自撞火烧车意外，经过一个多月手术治疗后，已返家休养，身体状况依旧备受外界关注。15日，他过48岁生日，终于久违露面，晒出跟家人一起的庆生照。他谢谢家人陪他一起度过生日，并说今年出道也刚好30周年，不管当中经历过什么，还是喜欢带给大家快乐。最后祝福自己的生日愿望，不要再担心我，大家都要健康快乐。照片中可以看到。林志颖虽然身形消瘦，但帅脸完全恢复，不见伤疤，直接打破过往毁容传言。而对于林志颖目前复原状况，机密工作室也回应，谢谢大家的祝福。如林志颖与社群媒体所述，目前恢复状况良好，请大家不要再担心他。之后林志颖接受一评新闻网专访时，感叹车祸休养期间有不少不实新闻，但是因为不想随机起舞，所以就都低调不回应。至于到底为什么会发生车祸，林志颖也说，我回想了，但真的一片空白。不过他确定自己有系安全带，他也透露醒来那天自己有看手脚在不在，后来摸到脸放心说，哦，头还在，才松了口气，实在没时间担心脸有无毁容。而这段时间多亏老婆的照顾和陪伴，他也趁机跟老婆说，这段时间辛苦了，谢谢你。但澄清他并未暴瘦，是原本就很瘦，不管怎样，只要大家健康平安就好了。